再来就是每一个区，我们也是争取我们这个净成长的会员取前3名。那第3点呢，我将在8月31号，在我们嘉义的这个长隆酒店举办我们的全国 GMT 的这个协调长的这个研讨会。那我们来研讨看怎么样在今年度能够帮我们台湾总会的会员的发展，怎么样来让它达到这个5万到5万5之间哈。那在这边做一个简短的报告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祝我们第1区的会入昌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